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判惊奇，我是大宇。最近有一个消息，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美军一架 F-16战机，韩国当地时间12月11号上午9点左右，在韩国全罗北道群山市附近的黄海海域坠毁。好在飞行员及时弹射逃离，安全坠落海面。最后呢，由韩国海军还有海警船救起，身体并无大碍。按美军的声明，这架 F-16事发时正在进行训练演习，是在演习期间于早上8点40分左右起飞后不久在黄海失事。不过黄海不全是中国领海，有两种认知，一种是黄海很大范围都是国际法定义下由中朝韩的海上专属经济区切分，另一种就是说除了距离海岸线12海里的领海以外区域就都是公海。但不管怎么说，黄海上中韩之间也存在地理的划分争议，其中也包含防空识别区。那近年来，由于防空识别区的边界争议引发的共军挑衅性行为报告越来越多。不过呢，这个 F-16的消息出来之后，立即有中国网民开始在网上议论，因为本次美军 F-16的坠毁事故是在距离中国海岸较近的黄海区，因此就有大陆网民谈论到，飞机是不是被共军给打下来的呀？是共军实弹射击导致的吧？这种议论相当匪夷所思啊！而且如果是这样，已经相当于开战行为。更重要的是，共军军机技术跟美军相比相差太多，所以击落一说，更多只能是一些小粉红的自嗨。但是大家知道，正如我们刚刚提到的，近来美国对中共最多的诟病之一就是军事高层之间没有有效的沟通渠道，这导致由于误判而可能导致的擦枪走火风险很高，其中也包括中共军机军舰的很多挑衅行为，对美国军方的设施构成的危险。美国国防部印太事务助理部长瑞特纳曾在今年10月17号说，共军持续在南海和东海等空域对美国和其盟友实施危险并且具有挑衅性的拦截行为。仅从2021年秋天开始到现在，已经超过180起类似的事故。如果算上美军的盟友，那么就是有近300起。而共军这么做的目的在于胁迫美军及其盟友放弃在国际法允许的地理范围内应当执行的任务。对于共军空军而言，对美军实施过包括释放照明弹、突然逼近等行动，其中多次有相距仅有几十英尺的挑衅，相当不合规而且危险。最主要的是呢，容易造成擦枪走火。目前媒体的报道都是说飞机是坠毁在黄海的北部海域，而常识意义上的黄海北部就是北黄海是在朝鲜和中国内海渤海之间的区域，大概8万平方公里。不过呢，美国空军方面是说飞机坠毁在韩国西海岸，从失事飞机所在的位于韩国西海岸中间点区域的群山市飞到黄海北部的直线距离大约在300到400多公里之间，而 F-16 在12000米高空全速前进是大约每小时2100公里。本次这架 F-16就按早上8点40分起飞，9点坠毁，满打满算是20分钟。那么 F-16 全速前进的话呢，能飞大约700公里。如果这么使劲的飞当然能飞到北黄海，但是要这么个飞法，很大可能要飞出如图所示的韩国防空识别区，所以不可能是全速前进。因此美国空军的声明更靠谱一点，说是坠毁在韩国西海岸，不过并没有透露距离海岸到底有多远。而在黄海区域上空确实存在与中共有关系的航空识别区，共军在相关区域的危险拦截动作也是早已有之。比如2015年9月，美国国防部曾发声明说，一架中方军机以不安全方式在一架美国的侦察机机头的前方掠过，虽然没有迹象显示两机险些撞到一起，但是仍然引起美国军方的高度重视。而当时发生拦截的地点是山东半岛以东128公里外的黄海，而山东东部的威海距离韩国的总距离大约是400公里。但正如前述，在这个区间内防空识别区的划分仍存争议。那对于本次事故呢，截至发稿，美军对事故造成原因并没有透露更多，只说是发生在黄海海域例行军事训练期间一个空中的紧急情况，而具体事故原因则说是还在调查中。不过美国军方呢也用了比较强烈的口吻，说是要对事件进行彻底调查。
中方一些媒体在报道中也提到，事故与中方无关，但飞机坠毁区域确实距离中国较近。其中呢，一些报道还肯定了美韩联军的救援还有应对速度。对于事故原因，大陆媒体的报道呢，有一种观点是认为，主要因为美军近期的训练强度特别大。那近年来呢，驻韩美军的警戒、作战等相关的操练是越来越频密。训练多，加上有的 F-16呢飞行强度高，服役期也较长，遇到某些技术问题的可能性就更大，还是有可能的。那么今年以来呢，美军军机已经有多起的事故，在今年5月，还有一架美军 F-16坠毁在首尔以南30英里的一处农田，但飞行员也是成功弹射逃生，说明服役许久的 F-16其安全设计还是非常过关的。而且当时事故呢也没有对当地的民众造成伤害，而本次出事的 F-16所在的基地是驻韩美军所在的群山空军基地，为美韩第8战斗机联队的所在地，拥有大约30架 F-16战机。那除了这处美韩联军的军事基地在近日举行演习之外，韩国陆军第7师连胜旅，还有美军一支有4200多军人组成的陆军营队，包含坦克、装甲车、自行火炮、无人机等300多式武器装备，共同进行了今年第5次联合科学化作战演习。此前4次分别在2月、3月、8月还有11月进行，为的就是应对愈发不稳的东北亚局势。那目前为止，驻韩美军总数已经达到约28500人。节目到这儿呢，我们快速分享一款产品，是韩国普瑞堂的玄宝黑参。有些人气虚乏力、说话气短，将人参片含在嘴里，这些症状呢就会有好转。今天给大家推荐的普瑞堂玄宝黑参，比普通的人参更胜一筹。玄宝黑参是采用400年古法9蒸9晒的工艺，纯手工制成。玄宝黑参中的人参皂苷 RG3 具有免疫抗癌作用。玄宝黑参中这个成分的含量比红参高8倍，而且人体对黑参中的人参皂苷的吸收率高达80%以上，是红参的6倍，是白参的16倍。因此，玄宝黑参具有很好的对抗癌症，还有降血脂、提高免疫力、提高记忆力、改善睡眠、促进头发生长等特殊功效。而且经过9次蒸晒之后的黑参去除了燥火性，1年4季都可以服用，解决了长期吃人参上火的问题。另外，普瑞堂的植物鱼油也是一款很不错的保健产品，也推荐给大家。要购买玄宝黑参或普瑞堂植物鱼油的朋友，可以点击节目下方的链接，输入我的专属优惠码 DY2023， 就可享受全球的免费邮寄。好，接着我们今天的节目。那刚才提到东北亚的区域紧张，而中共极不稳定的内部局势也被认为是造成东北亚地区不稳趋势的重要因素。因为习近平很可能要把对外的剑拔弩张的态势当成是能够持续掌权、加强控制的手段之一。同时，习近平也不断拉拢国际上的亲共势力。12月12号，习近平带着老婆彭丽媛到访越南，这是习近平6年来首次前往越南。越南3个月前刚刚跟美国升级了正式的关系，而本次则是同意跟中方也所谓的促进关系。越南这明显是在美中两方之间找平衡。同时呢，受到大家注意的是，习近平越来越多的带着彭丽媛进出国际视野。虽然彭丽媛现在没什么特别大的实际权力，但是仍被认为对习近平的决策乃至人事部署有一定的影响力。包括刚刚传出已死的前外长秦刚，就有知情人说，他也得到了彭丽媛的赏识。秦刚两口子成了习家的圈内人，成了秦刚此前能连升3级的关键原因之一。而在12月11号，前体制内的编辑邓玉文发文说，京城政治圈子正在热传新疆党委书记马兴瑞要进京接手蔡奇的中办主任一职，而担保马兴瑞的又是彭丽媛。两人籍贯都在山东运城。2016年12月，中国密报曾报道说，马兴瑞跟彭丽媛关系非常好。虽然马兴瑞可能不像彭丽媛在运城是土生土长，但是在中共官场有个相同的籍贯，就是攀谈套近乎的资本。马兴瑞与彭丽媛以前就是这样被人介绍并熟识的。因为有彭丽媛这层关系，马兴瑞因此呢也被认为是习近平内部圈子的人马。但如果马兴瑞真的接蔡奇的中办主任一职，如果蔡奇没有其他更重要的事务接手，那等于是被削了权。
另外一个角度讲，那很可能是彭丽媛不喜欢蔡奇，而蔡奇是自毛泽东心腹汪东兴以来第一个有政治局常委头衔的正国级领导，又兼任着中办主任的人，可谓是在习近平身边的大红人，一人之下，万人之上。那这个角度讲呢，很难说有什么其他的比中办主任更显地位的职务。因此，一旦马兴瑞进京担任中办主任，那蔡奇八成是要被拿掉一个头衔。若果真如此，现年64岁的马兴瑞还有可能在下一个政治局换届中进入政治局常委行列。不知道有没有朋友会不会觉得马兴瑞也是习近平心目中的王储之一？但这些都是后话了啊！截至目前，这还只是邓玉文的爆料，中共官媒并没有相关的报道。而此次随习近平访问越南的，很可能还有中南海的1号保镖周鸿许，他是现任的中央警卫局长。去年11月的巴厘岛拜习会，还有刚刚的旧金山拜习会，周鸿许都在习近平身边。不过正面照啊很难找到，毕竟是承担中南海保卫任务的敏感人物。那大纪元的专栏作者徐克发专文谈到周鸿许，描述说，此人在今年11月的旧金山拜习会上站在习身旁，低头眯眼，表情严肃，与气氛是格格不入。而他的角色此前是由今年4月死亡的前中警局长王少军担任的。官方说王少军今年4月26号在北京因病离世。一开始微信公众号中警中城第一时间发的讣告很快被删掉。那之后呢，在今年7月24号，时隔3个月之后，才由官方正式发布，几乎与免职秦刚外长的宣布同时。因此外界对于王少军的死因也是抱有极大的怀疑。正因为死因不正，才需要掩盖，不然几乎找不到任何理由要拖那么久才宣布。而对这件事的隐瞒，可能不是为了瞒公众，是为了瞒警卫局内部及其相关圈子的人，避免有人因为追索王少军的死因而产生不满。而与7月份秦刚被免职同时宣布死因，又让人觉得秦刚所参与的事是否有王少军一份儿。当时呢，应该是事件大抵调查清楚，当局才把秦刚免职跟王少军等人死讯一同发布。因为7月下旬同时期公布的还有前火箭军副司令吴国华的死亡。而关于王少军的死因，目前传出最惊人的版本之一，就是说，因为王少军涉嫌在去年20大时在外围支持被架出去的胡锦涛，等同参与反习政变。而在几个月之后，由现任的中央警卫局局长周鸿许亲自安排，把他给弄死了。而前总理李克强死前所在的上海东郊宾馆，早在去年就传出所有安保任务由中央警卫局执行，而不是由上海本地的安保部门。因此，对于李克强的死，也被认为与现任中央警卫局局长周鸿许有很大的关系。前大陆军旅作家宋征时也在大纪元刊文说，周鸿许至少从2005年起，一直到2012年秋的中共18大，都一直驻守在云南的第14集团军。而这支军队正是卷入薄熙来政变计划的集团军。政变集团的另外一个人郭伯雄还曾接见周鸿许，因此呢，他之前一直被认为是薄熙来一边的人马。所以不知道习近平是怎么选中的这个人，但有一点可以确认，如果不对习忠心，此人绝不能上任。但是呢，他既卷入此前的政变图谋，又现在侍奉新主，也难免不是一个政治骑墙派。那这一点上讲，习近平敢用这样的人，也是让外界大跌眼镜。不过呢，中共高层当然是不缺乏这种逆向淘汰上来的阴谋家、野心家。而当前的疫情，明显也会让北京城的这些权贵群体相当不安。根据前大陆媒体人赵兰健的爆料，他此前在大陆熟悉的外交系统，目前好多人染疫死亡，北京疫情尤为严重。仅外交部而言，截至10月25号，住在海淀小区的外交部人员26人死亡，雅园12人死亡，潘家园小区11人死亡。外交部的前驻俄大使武涛染疫病重，并且肺部已经全部变白，凶多吉少。雅苑小区的一个90多岁的前大使黄姓人物，同样是染疫病重，但北京医院呢，连这样的人物都拒收了，因为没有床位。疫情惨烈，但官方却只字不报。同样在近日传出死讯的，还有港星周海媚。这位曾经的港风女神，近年来却成了名副其实的大陆女星，而且是紧紧跟着党跑的那一类。不仅在反送中期间表现亲共，疫情期间还前后扎过4针中共产的疫苗，并积极为中共国产疫苗背书。大家好，我是周海媚，今天我终于可以去接种新冠疫苗了，
终于可以打上了。4月初看到新闻说港澳同胞可以接种疫苗。12月11号，现年57岁的周海媚传出死讯。大陆消息说，她是一开始出现了血小板降低的症状，然后不省人事，被紧急从北京的家中送往医院抢救，但最终是抢救无效死亡。而且她一直患有红斑狼疮这种恶疾，死亡或也与此有关。不过呢，也有不少观点认为她是染疫身亡。从网上曝光的周海媚诊断书来看，她近1周是一直咳嗽，与最近中国大陆的大面积所谓肺炎一样，而且还在家中到了吸氧的地步，这都很可能发展到白肺的程度了。而且送去医院的原因，从诊断书看，也是因为前夜喘憋严重。这些症状呢，都与病毒疫情反应极为相符。由于大陆当局严格管控医院，将死因归因于疫情，所以大陆普遍传说的周海媚的死因可能并非真实原因，疫情感染才可能是真实情况。这场蔓延不绝的疫情也被称为中共病毒疫情。周海媚是香港的一代女神，扮演过周芷若、小芙蓉等一系列深入人心的角色，可在生命后半段竟如此追随马克思政党，令人讶异，也令她的很多粉丝唏嘘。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新闻判惊奇，欢迎您分别关注和订阅我在干净世界还有 YouTube 上的新闻判惊奇频道，更多节目信息您可以查看我们的置顶留言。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